Hello， 大家好。头先啱啱执完咗行李啦，听朝早就会准备出发去金马仑啦。今次我会带大家去金马仑最高人气、最靓嘅露营地嗰度住翻一晚。其实之前一直都好希望可以喺金马仑嗰度露营嘅，因为嗰度嘅天气非常之凉爽啦。但系因为时间嘅关系啦，跟住仲要谂到将嗰啲露营用品大包细包执落架车嗰度，又要揸几个钟头嘅车程上到山顶搭 camp 插 camp， 谂起我都惊啊，所以一直都冇实行到呢样嘢嘅。但系今次唔同，今次我哋非常之荣幸受到 Stella Golden Hill 嘅邀请，俾我哋有机会可以喺佢哋嘅露营车嗰度住翻一晚，而且我哋系唔需要带任何嘅露营物品，只需要带两件衫就可以去嗰度住翻一晚啦。对于今次嘅旅程，我哋两个都非常之期待。试谂下坐喺出边，吹住凉凉嘅风，叹翻杯靓茶，谂起都爽啊！所以我哋都好期待今次嘅旅程。咁呢条片最主要都会拍低我哋喺 Stella Golden Hill 嗰度过翻一晚嘢嘅过程俾大家睇下啦。条片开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like、share and subscribe 我嘅频道啦。你哋嘅支持将会系我拍片嘅最大嘅动力。除此之外，我都希望将来会有更加多嘅机会可以拍同类型嘅影片俾大家睇。事不宜迟，我哋马上去片 ，Let's go！Kalau rasa nak tutup, just tahu lah habis je. Terus tak ada macam tu. Okay, ni ada macam ni. Ada nyamuk. Lepas tu ada macam ni lah.头先嗰个咧就系服务员嘅介绍，你就等我带大家去开箱我哋架车。开咗门之后咧就有一张床啦，你就见到一张床。咁呢张床都唔算细嘅，啊，瞓两个人都冇问题啦，我觉得。跟住之后，左手边咧就系另外一张床啦，咁系一张双人床，两个大人都冇问题啦。咁床单被铺、毛巾都俾埋你，床头同床尾都有窗口啦，所以系几通风同开扬嘅。跟住之后一个横巷，横巷上面有冷气啦，跟住之后有橱柜啦，橱柜上面呢就有个茶壶，有个 toaster， 有水啦，仲有饼干啦。之后上面橱柜呢度呢就会有一 set 四份嘅餐具啦，碗碗碟碟、匙羹叉都俾埋你嘅。嗰个杯我觉得几精致嘅，如果有兴趣嘅话，都可以问一下 receptions 嗰度有冇得买，我觉得几特别啦，可以买嚟做手信啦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度有啲乜嘢，啊，呢个就系一个吹风筒啦，跟住之后就系佢嘅 power supply， 呢个收翻去啦，冇咩特别啦，就是、吹风筒啦。下低咧就有另外一个橱柜，就唔系好大，挤嘢可能挤啲鞋咯，或者系行李袋啦，行李箱又挤唔入。或者可以擠啲衫啊、褲啊、鞋襪啦、啊，跟住之後就係上邊呢度就有嗰個洗手盆啦、啊。咁因為廁所入邊係冇洗手盆嘅，可以喺度梳洗啦、啊。之後就有一個灶頭，不過我哋都唔會喺車入邊煮嘢食噶啦，所以都係會將佢冚住佢啦。上邊擠啲電話啊、荷包啊、諸如此類嘅嘢啦。我覺得成個環境係幾舒服嘅，床單被鋪全部都好乾淨衞生。咁呢个已经系值得加分嘅一个地方啦。呢度有手边就系一个厕所啦。咁厕所唔系好大啦，不过应该有嘅都有啦，马桶啊、沙发啊等等啦。不过就比较细啲，比较窄啲，热水啊等等都全部有晒嘅。呢度有一个衫柜，衫柜上边有个架啦，可以挤一个七寸嘅行李箱都冇问题。跟住一个好细架嘅电视机啦，基本上都唔会开嘅啦。我自己觉得几中意嘅就系呢个雪柜啦，雪柜都几大，所以如果喺金马仑买咗好多菜嘅话，就可以挤喺入边啦。你就唔惊放喺出边惊晒干啦。我觉得几靓啦呢个雪柜，环境我觉得几舒服嘅，好开扬啦。哦，跟住之后上边仲有一个抽风机，
晏晝覺得熱嘅話，都仲可以開住個冷氣啊，喺車入邊嘆住個冷氣睇下書啊，或者瞓個晏覺都冇問題。由我哋嘅 caravan 呢度望出去係一座山，跟住下低就係菜園，喺個俾你瞓住喺度打影相嘅。在这里呢就是他们的 campsite， 这个是属于 Stella 的，就自己搭 camp 了。再下去呢，这里有新的 caravan， 但是比较小间的这个 caravan。这个是中国式的 high tea， 有壶茶啦，你可以烧番薯啦、腰豆啦、红枣啦、marshmallow、龙眼，呢个是金啊，菊花，菊花是不是真的茶那里呢？人有 pumpkin 有包熟，咁呢度都有少少糕点啦。原来咁样烧龙眼都好食，个龙眼系咪干身咗，咪仲更加甜？个红枣都冇烧埋，直头连皮食都得啦。咁啲花柱要烧几耐？几耐？总结下，系未试过中式 high tea 嘅，其实因为喺 Malaysia 都系食多数都系英式嘅 high tea， 一个好唔错嘅体验啦，而且仲要系喺一个咁好咁靓嘅环境之下，我觉得几唔错啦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就专心食嘢啦，不如我咪试下烧 strawberry。这个是 Uncle Lim。 刚才我们看到下面的那个 caravan， 这个是 double decker 的，这边一张床，然后天窗，冷气它藏在里面的，会不错我这个冷气厕所。整体啊，整体来讲是比较小，但是它的床那些会比较大，它就坐得比较床就比较舒服，这样子帐篷啊比较美丽一点。对啊，有天在里面啊，一定有帐篷的。哦，还会有帐篷。所以、那个跟这个款也是差不多一样的。OK， 然后就之后会搭那个帐篷啊。对对。哦，我以为车直接停在那边，不是。OK， 但是这边的停车位呢，是给露营的人呢，还是什么？摊的，我们每一个车摆在下面的。OK。下面啊，够位了。这边的 parking 就比较好咯。对对。Compared to 上面就比较远一点。嗯。这边就直接停车，直接就进去。就是他偏偏了的啊，看什么来到这边就是啊，进去住吧，不需要带什么在的哦。OK， 可以，我们跟我们啊住那个啊车一样啊、哦，嗯，也是有包式两层啊，里面啊里面也是很舒适，有那个很厚的那个提篮在里面，有一个小小厅箱啊。这个是 glamping， 对 ，OK， 跟这一个也是一样。OK， 这个可以睡多少个人？四位。这个可以睡一个四个，这个呢？这个两位。哦，两个。四位。哦，厕所有多少间这样子？三间。有热水吗？还有。有热水啊。饮水机，然后吹风筒 ，head dryer。OK， 这个是一个新的一个 project 啊，还没有开始啊，要到六月才和 customer 订购了。哦，这个灰色这个是冲凉房，金色的就是房间。对对对、OK。哦，不错哦，冲凉房看这样子看起来是蛮大的。晚上你睡觉你可以看星星、星星月亮睡觉哦。这个是还没有弄好的，所以你不要看这个。OK， 我们看这一个，开始已经放家私了。都没有在这边看不到，可以这样排进去哦。所以里面是哦一张圆床。然后有一个沙发，沙发，然后宜家。冲凉房是有浴缸的哈，这边是有浴缸的，你可以在这边泡浴。它是一开就全部开吗？没有，先上面吧，只是开上面的。对对。哦 ，OK。你去 Stella 国龙街那边的特殊就可以看到了。哦 ，OK。价钱大概一晚？现在有 offer 788，其实跟那个车差不多一样价钱。跟车哦 ，OK。然后这边是即将是餐厅啊。对。OK。然后 public 是可以来的，对，公众可以来的。哦，也不错，以后。这边将会是一个新的网红景点，这边会是 parking，
其实 parking 是蛮大的，有 car park 放在这边，然后就下来这边住一晚，或者在这边吃点东西。So 整个地方是很安全、很舒服、很干净。然后大门进来要拿一个 remote control 才可以上来的，所以是非常安全的。它有 campsite， 有 caravan， 有 glamping， 晚上这边就可以看电影。这是他们的厨房，现在他们正在准备这晚餐。哇，要准备这样多份晚餐都不简单哦。所以这班员工是非常非常 professional 的。因为今天是哈利来亚，说很多员工就 off 了，没有来。但是这一批也是蛮勤劳的，真的很好，因为真的很尽责，他们的 service 非常好非常好。所以这边真的是算是一个五星级的露营区啊。这边是另外一部分的 glamping 区，因为这边是 glamping 哦，所以也是包吃。然后我身后这边就是厕所咯，这边有两间厕所，这边就比较 private 一点的，就在 reception 上来罢了。我要知道那个价钱的话， maybe 你们可以上他们的 Facebook， 我这边会放下他们的 Facebook 连接，然后你们可以看一看他们的价钱表了。这是我们晚上的夜景，给靓下哦。早晨，早晨，带大家睇下而家嘅环境啦。咁日出就喺我哋嘅正对面嘅啫，不过系睇唔到啦，因为好多云啊。而家头先六点几嗰时候仲更加冻，而家太阳出咗嚟就冇咁冻，吹住啲风就比较舒服嘅。咁冚咗个帽就会好啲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咁嘅环境，或者你哋想嚟呢度体验下咁凉爽嘅天气之下去露营 ，Stella Golden Hill 喺 Facebook 嗰度联络佢哋咯。今期嘅 vlog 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见，拜拜。